我先挂了啊。这怎么意思？怎么？不是你，我不在家，跟谁呀、啊？你不是出差了吗？我出差了，怎么了？先告我刚才怎么我不在、啊？跟谁呀、啊？跟谁说话呢？马友。马友。他那啥，我告诉他我回来了，我不怕那个打完麻将，他说到家给他打个电话，完说你问你老公生不生气，我说老公出差了，要不哪敢出去打麻将？不是你出差了，你怎么？我要。你不是后天回来，怎么今天就？我后天回来，我故意告你后天回来。故意告我后天回来。对呀、啊，我就看看。你干嘛故意告我后天回来？我就看，我幸亏告你后天回来，不告你后天回来。我今天能看能读了，你昨天晚上去干什么了？打麻将去了，打一宿。啊。一样，老苦功高啊。我哪老苦功高？老公出差挣钱，老苦。打麻将挣钱啊。输了。啊。输了。那你在家干啥？那我再出去打，赢回来。就去打，去。你说的。啊，我说去，打。不去打了，万一再输了怎么办？啊。你得，我告诉你，你要去打回来就不是我自己在家了，等你了。怎么？嗯，你叫明儿过来一起等你，欢迎，完一进门，欢迎麻婆在家，嗯，坐。中不去。去啊。不去啊。你嘚瑟不清了，你还跟个地方，嬉皮笑脸，还打麻将打一宿，哎呀，还说的理直气壮，哎呀。还、哎、我怎么回来了？那意思我不回来吧？明天晚上接着打呗。不对，你不在家，我才敢去玩，要不我哪敢去玩啊？哎呀，我不在家，你敢去玩？我要是再不在家，你还敢去干点别的了呗？我也不是那样人呢、啊，我不就好打麻将吗？我能干啥呀？哎呀，你好打个麻将，你还想干啥你？啊？哎呀，就打个麻将也不至于，不用搁那儿一瞪眼珠看我呀。我瞪眼珠看你，来，哎、上桌来。不是你这回来你怎么不吱声了？吱啥声？啥意思？这玩意儿还用我吱声啊？自己犯错自己不知道。哎呀，就打个麻将也不至于，哎、就打不用瞪眼珠看我呀。哎呦喂，你还有理了是不是？啊？那能怎么的呀？哎呦喂！哎呦喂，理直气壮呢。哎，行。什么行了？好了。好，你说好了就好了。哎呀，你说就算了呗。我跟你说了，我得换衣服去了。干啥？换衣服去。谁告诉你换衣服了？我说我要去换衣服。换衣服干什么？换家居服啊！换衣服干什么？你们不用换，搁这坐就这样式，明天接着打，明天早上出去打。我去换衣服了啊。哎呦，这家不一点不像认错儿样啊，还理直气壮，还我换衣服去了啊。干什么？呀，你是不是胆儿飞了？是不是胆儿飞了？